等到我的绿卡下来的那一瞬间，然后给大家跳个舞，噔噔噔噔。拿到了我的绿卡，我还给他准备了礼物，准备了两个礼物。哦，这么大哦！我要换我的永驻，也就是绿卡。今天非常非常 lucky 的是，竟然不用排队。懂的人都懂，入境管理局排队就是真的是灾难，经常排一两个小时。360要等多久？弹幕告诉我。今天的人绝对算少的，这边都不用排队，刚进来直接就可以办理。等待的时间都是一瞬即逝的吗？感觉不到时间的变化，因为我刚刚看了一下我这个小票，我才发现我已经等了一个小时了。348，349，应该快了吧？360了我。但你们看，今天人这么少，就在这儿等都能等一个小时。你说人多，我天哪！所以你们知道吗？东京入管局真的是对于每个在东京的外国人来说都是噩梦。351，352，还有8个。等到我的绿卡下来的那一瞬间，然后给大家跳个舞，给大家跳一个舞。358，359。噔噔噔噔。拿到了我的绿卡，上面写的是永住者，好像没有很开心，但是刚说要给大家跳个舞，是不是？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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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就我知道的范围之内给大家科普一下吧，关于日本绿卡的一些信息。其实日本绿卡是积分制嘛，就是满足一些条件呢就能加分这样，然后加到一定程度的你就可以换绿卡。像我这样大学院念研究生，然后呢就职能去到一个比较大的企业的话，正常来说就没有问题。像我实验室和我一届的，然后他是毕业了去了软银，他当时有买房的一个计划，所以他工作了一年就把绿卡换下来了。哎，我这次也是拖了，想说万一以后什么时候买房呢，把绿卡办了，然后以备不时之需。绿卡拿了有什么好处？第一点很大的好处就是你自由了。如果你没有拿绿卡的话，一般的签证的话你肯定需要一个 sponsor， 那如果你是学生的话，你可能那个学校对吧，如果你工作了，那雇主你的公司，像比如说你休学了，或者说你突然失业了，你在一定的时间内没有找到新工作，或者说找到下家，你就不能待日本了。那我现在换了绿卡呢，你没有任何限制，你干什么工作都可以，然后你甚至不干工作都可以，你都是可以留在日本的。还有点好处就是买房子很好使，你享受的利率是和日本人等同的，那个利率非常低，那如果你没有绿卡的那个利率就很高了。如果是绿卡的话，你还可以买房零首付。然后我要说一下，就是拿绿卡不等于换国籍，我现在还是中国国籍，我也不打算换日本国籍。新永驻我个人觉得最烦的就是找保证人，因为他要求保证人一定得是日本人或者是有永驻的外国人，就还挺难找的。然后我找的是谁呢？对，我找的是四字。看我那个视网膜的那个视频的人应该都知道，我有一个关系很好的同事兼好友，对，因为他是中日混血嘛，他是有这个当保证人的资格的，所以我就找到他当了我的保证人。那有的人就会问，为什么日本室友不做我的保证人呢？有一些原因啦，那个原因我也知道，所以不是很方便让他做。为了表示我的感谢，请他吃个饭，所以今天就带他过来吃湖南菜。我还给他准备了礼物，弹幕可以猜一下我到底给他准备了什么礼物呢？到了。感谢我家狮子，你怎么笑成这样？没有，就看你一脸的。因为没有特意给你准备礼物，但你有猜到吧？嗯，其实有一点点，我还是很开心。绝对是你想要的。你真的要把花的都抬这么高吗？哦，我知道是什么，是我之前一起去试过的那一款。
超开心的。这么大哦，就我觉得和你的头一样大吧。那我的头皮还是小一点。看了比我小两岁，25岁，但是感觉整个身体都已经变成了爸爸一样。天天说啊，这个肩疼，要不就是头疼。然后我们上次去 Big Camera 的时候，就有试这款头皮按摩器，他就有觉得很好用，但也不知道他当时为什么呢，就没有下手。然后我就有记住，因为我嫌贵啊，所以就你上次在微信上就是问我说这一款的事情，对吗？你是不是就想要问说我还对呀、啊，因为。对啊，我们当时试的时候已经是几个月之前了嘛，我觉得他自己已经买了，所以我就有微信旁敲侧击，我就说啊，我最近腰好疼啊，然后腰疼好像也搞得头也有点疼，然后我就哎，上次你试那个，你觉得怎么样了？他说啊，我没买啊，我说啊，我还等你这个，如果买了之后，我还出一下测评给我的，要不然我这钱不白花了吧？现在紧急宣言不卖酒，所以某个很嗜酒的女人今天喝不到酒。但是紧急宣言已经解除了，所有的新闻就都在播各个居酒屋就是人气爆棚。是不是下饭？超下饭，竟然还能吃到这种蒜。你是一个会去超市买菜的人，你比较清楚。这种蒜真的我没有见过呀，在还是说这是韭菜啊？我吃这个我以为是蒜，但是我吃到这个我就知道它是韭菜。还有鹌鹑蛋、红烧肉，就是红烧肉，我能做出来这个味道。这个一直对自己的厨艺是很有信心。你上次不有吃过做菜吗？快说感想。超级好吃，我们就这样子激烈的坐着，然后它是坐我后面的一个，所以我刚开始空着一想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就这种热闹你也不好意思凑，所以我还是没有回头，但是我就看大家都回头，一起跟着回头，我才发现就是一整个人就是这样倒在地上，然后就医护人员大家围上来，可是感觉就没过多久他好像就醒过来，他好像就是一时的休克。所以是和疫苗有关系吗？应该是，然后就听到医生问他说是第一次出现这种状况吗？他小声地说，就整个人是没有意识，没有方便走了一秒就过那种，很吓人呢，很吓人。对，所以他多大呀？感觉也是20几，那个还不错。他说是什么香气什么呀？然后我觉得好像吃起来和啤酒鸭没什么区别，是有啤酒味道了，你肯定会喜欢。就是吃午饭的时候他会叫一句啊，可以给我一杯娜娜的女人。你要讲清楚是周末的他跟我就是要喝酒。好好好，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。那最近看的什么好剧呢？我第一个要外遇不外遇的一个，然后其实也是深夜的剧啊。酗酒然后爱看深夜剧的女人。我比较想让你的粉丝给我推荐一些广告。推荐给他吧。日本这边很多大企业都是特别给你一个假期，然后如果你第二天比如说有什么副反应，比如说发烧或者头疼，你还可以再休假。那请假请得多的话，比如说有反应很严重哈，他可能就是当天打完之后呢，第二天再请一天假，就可能休两天。但我那朋友是，他周六打那个假的他也没休到，而且他第二天又是周日，你知道吗？哪怕有反应的话也过去，你懂吗？而且他也完全不能享受自己的周末呀。他当时跟我讲说，他说他觉得自己蠢得跟猪一样。大家都好聪明哦，周五打比较好，因为周打之后就会可以休息嘛，不用上班嘛。有人就跟我讲说哈，我就问他什么时候打，他就说他周三打的。我说为什么周三打呢？他说因为这样的话，如果你不舒服你可以请假，就像你如果周五不打，对不对，周末就要用来去调整自己的身体状态，你就不能去玩了呀，不要影响自己的假期。所以我就觉得他好聪明哦。哎，比我低一届的嘛，他不是最近休了一个夏休嘛，然后休完了之后回来，他跟我说我其实挺难受了。我说咋了？他说我已经休了夏休嘛，5天都不在公司，就加上周末9天嘛。回来之后我还以为会有邮件找我，没有一封。他说我真的好像不被需要了。但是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，就是你真的很多时候想休就可以休。你知道贝贝现在有30吧？有上限吗？你看像我们这种没钱的哈，对，还有在。得挣钱，真的是要挣钱，怎么活成这个样子？真的搬了家之后就发现
没钱了，对吧？对，而且就是每个月都是负债。他们那个宿舍离公司特别近，所以贵一点，8500。然后现在搬了家之后，十万来个吧。我们公司是大学毕业是到第五年才会给房屋补助嘛，他现在第四年，他是大学毕业的，他就已经忍不住了，他就是自己非要搬出来。然后他跟我说，不行，我就是要搬出来，因为我需要有一个那个厨房。但关键是他从来不做饭的。昨天在家里做了手抓饼，就是把冷冻的东西用锅加热了一下。那个微波炉也可以加热呀。那个微波炉加热不好吃了，就没有脆脆的感觉。就宿舍吧，便宜是便宜，但是真的，就人生的一个阶段，两三年就好了，不用。我觉得我们两个战斗力是真的不行，三个菜都没吃完。就是上年纪了，你说我嗜酒如命，但是我跟你说，我真的最近喝不起。中午不用喝酒了哈。就是喝一杯就喝不下。你想喝几杯？你就知道我以前一定是会再点第二杯的。你们不会催吗？就年假没有去？有催啊，就是如果吃的不够的话，就催你嘛。但是我觉得我吃的挺多的呀，我从四月份吃到现在，我能吃了有10天年假的也是吗？九月份我吃了3天的年假呀，我去了1天的温泉，就是去换绿卡了，然后请了1天，去医院了吧，又请了1天。我九月份也请了2天。但是其实九月份他本来有2个3连休，我就一看我那个出行表，九月份真的是一片红，都没工作几天感觉。你拍秋天烤鸭的时候，我看到你有帮你朋友征婚，你要不要帮我征婚一下？你都不让露脸。哦，也是。啊，就这里有一个那个嗜酒，然后爱看深夜节目，通过我的频道要征婚，如果有兴趣的可以在评论或者弹幕告诉我，他会看到的。其实很可爱啊，而且主要是很体贴。看我那个视网膜脱落的那个视频能看出来，也有可能他只是对我体贴而已。每次和他聊天的时候，我也挺关心嘛，我就每次都会问，哎，最近有没有好的人出现啊周围？他就会很随的跟我讲说，我是要去上哪认识，然后我就会和他翻他那个大学朋友一些照片干嘛，我就会跟他说，哎，这个感觉不错呀，可以试一下。然后他就会跟我吐槽，就这个不行不行，到最后就是真的找不到。社会人之后就其实你就只能找公司的人了，或者就是那些公活的软件。那还有国公啊，我一个人过得也很好，好不好？狗腿前辈最近有什么狗腿事件吗？没有，我觉得他其实最近也挺累的，是我们有部长啊科长啊，就大家有一个局，然后我和他是并排走着的，然后就发现了他突然间就小快步就跑不见了，想说他要干嘛，然后原来是就是因为到了店的门口，他要率先去给人家开门。日企文化，我就是虽然从以前看就会觉得他太过分，但是我最近就感觉上面的人来看的话，就会觉得还是很，就是他不会做错事，然后就他肯定是什么事他肯定会跟你说这样。对，其实真的挺怕，就是那种做自以为是那种做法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你为什么会觉得自己可以做这个决定呢？明天要上班了哟。因为我周三有汇报，要做资料。